黄伟哲市长今天视察白河区恒大股份有限公司口罩工厂，看看生产原料是否充足，如果不充足，政府可协调调度，确保生产线顺畅。工厂开工后开出六条生产线，目前生产医疗用口罩及外科用口罩，民众不要恐慌，也不要囤积，政府确保民众一定买得到口罩，每天口罩生产量充足。在人员方面也优先供应医护人员及第一线警察同仁使用，还有跟民众接触临柜人员是最需要的。谢谢厂商能在最短时间配合政府政策，迅速开出生产线来生产，来帮助大家度过防疫时期。这样产能开出来，那希望说大家
这个在防疫期间要共处时间，很多需求是被制造出来的，很多需求是真是原来是想要，不是真的需要。所以说，我们原先如果照正常的供应来讲，民众可以安全的这个度过这次防疫期间，千万不要恐慌，也不需要过度的这个看到别人买，我也要买两盒来家里放着。这种想法再多生产再多也不够用，所以呢，还是需要说大家一起充分配合。那我们一方面看到产能开出来之后，厂商还陆续把这个生产线啊开出来，所以供应量每天比每天，今天开工之后，今天开始每天一天比一天生产的量还要多，所以民众还是可以放心啊。那第二个，在人员供应、物料供应，还有这个机械24小时不停机的运转的情况下，这个口罩供应是没有问题的。那请大家不需要买货来囤积，政府一定可以确保这个你需要的量一定有。那这个部分我们当然会协调优先供应医护人员，还有第一线的警察同仁，还有跟民众接触的临柜人员，这些是最需要的。那至于其他只是在其他的部分哈，如果只是想要买口罩来家里放的，你还是先协调等一下。好，现在事实上疫情没有到那个情况，不要像别的地方一样那么恐慌。我觉得其实很谢谢我们厂商能够配合政府的政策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把我们的生产线的工人给调齐，把这个物料备齐，把机器给这个调整到这个可以用的状态，这里是非常谢谢。那大家一起在新春开工的时候一起来度过，来全力生产，来去帮助台湾民众来度过这个防疫期间的需要。那谢谢大家，谢谢厂商的配合。